下！快趴下！快进来，危险！阿贤，里面出去！阿贤，快进来！阿贤，快进来，危险！三叔，看那边。这里是澳门海域，除民用船之外，所有武装舰船不太爱听见，快往那个方向走！好。海山，赶快把有枪的同志都叫到我船上来。这水根本舀不完呀！这水太深了，要沉了呀！怎么办？有船来了！有船来了！快上来！慢点腿，快上来！快上来！奶奶，阿爸，来快进，快！西妹呢？西妹在这儿。行，快上不了了！上不了，上不了！孩子还没上来呢！喂，注意啊！上这条船，上这条船！起来，快！再上那条船！这条船还有地方！快！小心！爸爸，刚才救我们的是什么人啊？他们是共产党，是中山抗日游击队。多谢。来，爸爸呢？阿贤，爸爸，阿贤，阿贤，妈妈，奶奶，在这儿，阿贤。妈妈，仔仔，爸爸，仔仔，没事吧？还好吗？小心，小心！柯同志，后面就靠你了。我们还要去寻找其他失踪的同志，先走一步。欧司令他们还有生还的希望吗？龙队长，保重。
保重。妈妈好饿。西妹，乖啊，先忍忍。你看这么多人都没吃东西呢，妈妈答应你，等开闸之后给你做好吃的啊。仔仔，七妹，苹果。你哪来的苹果？回家的时候专门给孩子们买的，折腾了一路，完全都给忘了。小鱼，小鱼妈，小鱼妈，阿妈，你醒醒，阿妈，小鱼妈，不好意思，让一下，小鱼妈，阿妈，小鱼妈，你能听见我们说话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小鱼妈，阿妈，谢谢，小鱼，帮我把你妈扶起来。小鱼妈怎么样了？其实她腿上这个贯穿伤并不是很严重，但是现在关了闸，去不了医院，伤口随时可能会感染。再加上她失了很多血，这么长时间没吃没喝，别说是受伤的人了，就算是正常的人也受不了。受伤失血最发虚，关键是要吃东西啊。可现在哪来的东西吃啊？是啊。小鱼姐姐，我这里有个苹果，赶紧给你妈妈吃吧。可你们呢？我们都吃过了。西妹，你说是不是？我们都吃过了，你给阿姨吃吧。谢谢。谢谢何叔叔，谢谢你。小鱼，你和你阿爸阿妈都是我们的救命恩人，你放心，你阿妈的伤，我们一定照顾到底。还有阿公、妈妈，我和西妹都会照顾好阿姨的。小何同志，带的吃的东西就剩这么多了。这年轻的还能扛一扛，年龄大的，我现在担心的还不是这个。这些先生们名气实在太大了，现在却要在这人山人海里足足待上1天，随时都有可能出问题啊！也不知道那位佛手同志有没有收到消息，知不知道咱们现在的情况？我说乔小姐怎么一个人呢？原来乔先生他……你也别担心了，乔先生只是在银行做事，他一不是英国人，二也不是军警官员，日本人应该不会把他怎么样。我就是不明白，究竟有什么重要的事情，他可以连自己的命都不顾，一直耽搁。首批对象已于昨夜离港，预计今晨抵澳。
你好，我是何贤，柯正平。昨晚多谢你了，要不是你们那条船出手相救，我跟儿子还在海里呢。不客气。今天晚上这是第8个了吧？第9个，到明天早上还不知道增加多少呢。爸爸，为什么我们要被关在这里？就算受了伤、生了病，也不能进澳门去看医生。澳门不是我们中国人的吗？孩子，澳门当然是我们中国人的，只是我们当时的政府软弱无能，任凭强盗从我们手里把澳门给抢走了，所以他们才敢堂而皇之的把我们中国人拒之门外。不仅是澳门，还有6块国土也是一样，都被强盗占据了。我有一位诗人朋友叫闻一多，为此写了一组诗，叫《妻子之歌》，就是让我们每个中国人都牢记祖国母亲失散的这7个孩子。第1首写的就是澳门，你想听吗？你可知妈港不是我的真名姓，我离开你的襁褓太久了，母亲，但是他们掳去的是我的肉体，你依然保管我内心的灵魂。300年来梦寐不忘的生母啊，请叫儿的乳名，叫我一声澳门。母亲，我要回来，母亲。